大家午安，今天是我自己煮的。那有昨天做的肉排，肉排有原味跟泡菜口味，还有一个就是鸡皮，鸡皮是 Costco 买的烤鸡，然后我把皮剥下来，肉给我女儿吃，皮就是我自己吃了。然后再来这个是泡菜，韩式泡菜，然后这个是洋葱，然后还有罗曼，罗曼就是要包鸡皮、包泡菜、包洋葱一起吃，是真的很好吃。然后这一盘呢，这一盘是2杯鸡，就是我自己炒的，就是因为鸡腿肉我请老板帮我整个取下来，然后所以剩骨头，那骨头又不知道要做什么，所以我就把它做成2杯鸡。那昨天炒了2杯鸡给我儿子吃，那因为没吃完，所以我今天加了罗曼，加了金针菇下去。那我们就开动了哦。鸡皮，鸡皮里面当然还有一点点的肉，然后就是包个泡菜，包个洋葱，因为现在疫情关系，所以要多吃洋葱。嗯。昨天做肉排啊，切姜在切丝的时候切得太顺，结果就把手指头切进去了。所以没办法啦，疫情人都会呛呛的。我蛮喜欢这样包的。今天这样吃，全部都是肉跟菜，没有饭，所以我很少吃淀粉。有啦，会有吃淀粉啦，就是下午茶咯。下午茶就是吃吐司包冰淇淋，蛮好吃的，那个也是我自创的。如果夏天呢，没有食欲，不想吃东西，吃小美冰淇淋，小美香草冰淇淋，那小盒的那个，然后一片吐司包半盒，好好吃。这样吃好甜，好好吃，因为洋葱，而且啊，其实这样吃是真的蛮杀菌的。我今天烤鸡没有皮全部都烤，对，我皮会剥下来，然后放冰箱，用保鲜盒装放冰箱，然后要吃的时候再把它烤一下。烤一下的时候，它就是加热一下，它不会那么油腻，吃了会害怕。吃一下肉排。这肉排是我昨天自己做的，里面有加葱、加姜，还有鸡腿肉跟那个猪脚肉。我觉得味道很好。
成功。昨天煎好的时候放在那边让它凉，我女儿说吃起来蛮油的，可是我今天因为昨天凉了以后把它放冰箱，那今天拿出来用烤箱加热，它烤完之后觉得刚刚好味道超好的，油腻的感觉都没有。所以如果怕太油，炸的东西可以用烤箱烤，就不要再用油炸了。真的好吃。下次再来直播，下次直播教做法，是真的很好吃。其实蛮简单的，我觉得蛮简单的，应该很简单。对啊，只是不小心切到指头而已。其实我们跟我们朋友在一起都很喜欢开玩笑。那一天我们就在讲说，以前的产品真的品质实在太好了，超级好。包括什么好呢？你知道吗？我们家衣橱上面贴的喜字，20-30年了，小孩子都已经快30岁了，他居然不褪色，颜色还是那么鲜艳，那么好看，一直贴在衣橱也没坏掉。我经常用清洁剂这样喷，整个擦，它也没有伤到。我说以前的品质真的是太好了，好到感情都已经褪色了，它还没褪色。结果我们朋友一直哈哈大笑。真的啊，感情褪色了，每个人，大概有10对应该有至少有7对半吧。结了婚的人都会说，早知道不要结婚，要一辈子当男女朋友就好了，就不要结婚就好了。其实我觉得小孩，只要小孩子活得开心，有没有结婚我倒是无所谓。其实开心最重要，因为有时候人经历过了，当然也有人觉得说没有结婚你没有办法经历人生，其实这是看人。如果一辈子，其实一辈子说长也不长，说短也不短，那最重要是你这一辈子你活得开心，真的开心很重要。老天也会给每个人很多的测试，那有的人可能在没办法一起跟我们一样走到，也不能说终点，因为为什么？有的人的终点就是在很年轻的时候，这可能是他的终点；有的人的终点可能到100多岁了。我那一天有看到一个视频，好像是142岁，是吗？已经活到那个骨头都没有一点肉了，只有皮包骨。那其实，如果这样的人躺在床上，自己的亲人应该不会觉得怎样。可是，如果是我自己的话，我觉得我不想要。所以其实长命百岁要看每个人，看人的心态。记得我16岁的时候，我说我活到50岁就好了，因为以前平均寿命年龄大概在50几岁。
到了50岁，大家可能皱纹就很多了。那我说我也不想要皱纹很多的活着，我大概50岁就可以了。结果某一天一晃，哇，吓死人！我已经过50哎！我跟我朋友讲，我朋友哈哈大笑。我说真的，所以现在的年轻人，我都会问他说：“你想要活到几岁？”他说：“应该不用太多，大概差不多40几岁、50岁就好了。”我听到这样，我就会想到以前的我，我就会跟他讲说：“千万不要讲这种话。”我就把我的故事再跟他讲一遍。然后我说：“那你看我现在，我活起来。”我说，其实蛮感恩的。如果在50岁以前就走掉了，可能我这辈子可能都会觉得说我的一生都很苦。可是过了50岁以后，我觉得活出自己的人生了。所以其实有时候很多事情，人家说很多的事情跟很多的想法要看自己本身，你愿不愿意改？你如果愿意把事情放下，那某一件事情如果对你很伤心很难过，你要放下，因为你不放下是在折磨自己，所以真的是要放下。其实要放下，就虞美人讲的，要看破。今天真的讲好多话，因为是在家里，才有办法这样很轻松的侃侃而谈。在外面吃播，你也没办法聊。我今天这一只指头都会翘翘的，不是在指你们哦。人家说这样不礼貌，因为它被我切到了，我只好把它翘起来。刚刚的肉排是泡菜口味，我现在是吃原味的。原味的它的姜跟葱味道就很明显。那刚刚泡菜口味，微微的淡淡的葱味跟姜味，大部分都是泡菜味。我本来想加洋葱下去，可是洋葱呢，因为鸡肉本身就有甜，所以再加洋葱下去会太甜。我肯定要小小失踪一下，拿我的开水。今天又忘记吃小水。其实我如果只是光吃菜啊，菜跟肉啊，我应该可以吃蛮多的，因为饭主要是饭，饭如果吃就没办法吃太多。嘴巴要好大。
就这一只虾。嗯，嗯。昨天炒好，今天再炒就有点太爽。昨天还想说应该泡菜加太多，可是今天这样吃，觉得说，其实它是蛮刚好的，可能是刚好只有那一块剩下的最后一块，肉几乎都包完了，没什么肉，都泡菜。洋葱不会很辣，它其实刚刚好。这个是金针菇，因为刚刚罗曼心啊跟叶最外面的叶它有点老，然后心有点小，我就干脆直接放进去烤，进去炒，一起把它炒一炒。其实我蛮饱的，今天蛮饱。中间叶子有一点丑，不要。其实可以包杏鲍菇，不是杏鲍菇，包金针菇。那昨天炒还有一点肉，可以包肉，然后再加一点泡菜。那如果要的话，再不这样太大口，没办法，小片的。我太爱吃菜了，我超级爱吃菜的，所以我的菜我可以吃很多。这个把它切一切，可以包，也可以来包。肉排，肉排包其实很好吃。肉排其实包吐司很好吃。我之前有，就是肉排自己做的肉排，然后加吐司进去包，好吃，真的好吃。不一样的风味。太大口了，真的太大口了，塞到我嘴巴都没办法讲话。剩最后一片叶子，应该没办法不放泡菜。
这一盘大部分都是鸡骨头，你看，这个就是骨头，这是骨头，这是骨头，嗯。那还有啦，有一点点肉片。嗯，其实如果一直吃肉，真的会很饱。可是如果吃了菜，你又觉得你好像可以继续吃。完了，这个这个是骨头。以前常念我女儿不会啃骨头，发现我自己好像不大会啃骨头。我今天吃好多鸡皮，昨天有鸡皮一起下去炒。其实鸡皮呢，它有胶质，然后我之前的脸啊，酒糟很严重，就出红红的。然后后来吃了低碳，低碳它第一都要先吃油脂，吃着吃着，结果发现我皮肤好了，然后也不用再吃皮肤药，所以我发现油脂真的对我们的皮肤很重要。然后淀粉就真的不要多吃，因为我淀粉如果一吃淀粉的话，我的脸就会开始粗糙糙又开始起来，因为有时候没办法控制，就是想吃。这个有没有看到？这是罗曼剥完它中间的心，我就把它就刨一刨，然后切下去一起煮，然后其实也不错。它真的很好吃，就好像菜心。不是好像是本来就是菜心。尾巴那一节好苦哦。刚刚本来说吃不下，结果吃着吃着又把它吃完了。所以真的吃不下，如果吃完菜，你又觉得你又可以吃肉。剩块骨头。哦，
这个那个鸡腿的脚踝。那天去那个树林啊，居然有人在卖这个油鸡的鸡腿脚踝，多少？6颗哦，5颗还6颗100块，太贵了。我说真的是，所以这个不能乱丢，要把它吃掉。真的没有很好啃，可是它有胶质啊。差一点喷到。好了，就这样放过它喽。这个是腿排那里。不行，这样我等下会被喷到。先把汤汁倒掉。这边有一块肉，硬要把它挖出来。好了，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请帮我按赞，开启小铃铛。对不起，帮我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加订阅哦，谢谢你，拜拜。